刚新来到这里，这个是神的恩典，就是能够在神的爱中是非常奇妙的。我今天所讲的是关于建立与主圣爱的关系，就是怎样活在神的爱中，怎样享受神的爱。但很多人听到这个主题就说，神这么远，怎样与神有圣爱的关系呢？我想说，虽然神很远，他也是在我们心中，他真的与我们很想有一种很亲密的关系，就是我们可以任何时间你祷告可以经历神的同在。这个是我常常经历的，被神的爱激励，我们一步一步进入这个怎样与主像爱的关系。第一是每个人都需要爱，是不是？你需要爱吗？需要。每个人都需要爱，是不是？这个图画就是看到这个红萝卜，就好像去彼此相爱，就是我们都需要爱。在小孩子的时候，好像很无条件的父母的爱，但长大之后，很多时候发觉很多人都不是这样无条件的爱我们，我们就很容易被影响了，就觉得这个世界很缺乏爱。你觉得这个世界是不是缺乏爱啊？是的。很多的就是轻看人啊，伤害人啊，或者是家庭中有问题啊，这个是都是常常发生的事情。我希望你们生命中都有经历神的爱和人的爱，但可能你们会说，好像爱好像离我很远，好像很难经历人的爱和神的爱。但我说，你有神的爱，慢慢一步一步，你可以进入有更有人的爱。没有经历爱的人，常常会在就是在人控诉自己。没有爱人啊，你做的不好，长大之后也是这样，你做的不好，在婚姻关系也是这样，你做的不好，或者是有些人自己控诉自己，就是说啊，我不如人啊，我做的不好啊，就会，我们很难明白有些人会用这个刀割自己，有没有听过这个事情啊？有。我们听到觉得很难以相信。但的确是有人他们很痛苦，这个痛苦比这个刀割的时候更痛苦，所以他们就用刀割自己减少这个痛苦。但我们觉得这个很难以相信。我想说一点，我长大的时候是缺乏爱的，我不是在一个充满爱的家庭中长大，是后来我经历神的爱，然后我的生命完全的改变。好了，新耶稣是不是就是充满爱了？有些人不是的，也是缺乏爱，也是说好像人爱我的不多，好像教会中有些时候也是这样，觉得我要祷告，我要跟从神，我要尊重神，但好像没有尊重，心里就觉得有一种孤单的感觉。有些人信耶稣好像觉得神很远，其实神很接近我们，就是我们的心能不能够打开。这几天我会帮助大家怎样真的相信神的爱。我告诉你，我每一次祷告，我想到神的爱，神的喜乐就充满我，神的爱也进入我的里面。这个很多人来说是不可思议的，我以前也不会这样，但现在我是在这种状况，缺乏爱有什么后果？孤儿的心态，什么是孤儿的心态呢？没有人爱我，我是孤单的，我是不重要的，没有人看着我。我不知道你们有些基督徒都有这种孤儿的心态，这是觉得自己好像没有用，没有人看重，然后贫穷啊，对不起啊，这个字写错了。贫穷的心态就是好像很就是什么都缺乏，然后常常控诉自己和别人，心灵忧伤痛苦，难得医治，心灵很多的忧伤，而且缺乏爱，心里伤痛的话也可以有邪灵的攻击，因为心里忧伤常常负面，常常埋怨，就给魔鬼留地步。充满神的爱的人是什么样了？喜乐，
请你使我们早早保得你的慈爱好，叫我们一生一世欢呼喜乐，就是一生一世都可以在喜乐里面享受神的爱。我现在去世界不同的国家，我愿意去做。其实我现在已经66岁，我可以在家中退休，每一天就是享受一下大自然了、啊。但我不想，我想去到不同地方，帮助人了解神的爱，因为神给我很多，我经历神很多，我很想让你们知道神的爱是怎样伟大。你可以将神的爱带到更多的人。我们来的三个姐妹，就是她们都经历神的爱，她们都愿意去分享，去祝福其他人。天国就是神的爱的国度。但很多人说，去到教堂有些时候好像没有经历神的爱，这个是因为我们需要了解，我们用心灵和诚实敬拜，而且是整个心灵渴慕神，神的同在就临到我们身上。所以在天国里面都是必有神的爱，必被神所爱，你都是被神所爱。所以可以对旁边人说，你是被神所爱的，你是被神所爱的，神看重你的，神看重你的，神是看重你的。但有些时候好像我说神爱我好像感受不到，我会解释怎样经历到神的爱的，然后被神医治安慰。神很想医治安慰每个人。有些人说我不需要医治啊，但我们每个人其实都有孤单的时候，有觉得好像没有人爱自己，好像有痛苦的感觉，这些都是需要医治。我想分享我小的时候是怎么样，因为我家庭我的爸爸妈妈离婚，然后我的后母来之后在家中有骂我们的，打我们的，我就开始梦游做噩梦。我最严重的时候做噩梦是什么时候呢？当时我是不是在香港，我去到一个地方，我在学校里面，然后我梦中我在建立一堵墙壁，然后建立之后我发觉我站在这个墙壁的里面，我就很惧怕，我就用力打这个墙，然后这个墙因为不是钢硬的墙，我打就穿了一个洞。这个是我做梦中其中有个很严重的梦，我是在这个情况，然后神医治我安慰我，让我能够随时经历神的爱。所以不要说我不能经历神的爱，不要这样说，每一个人都可以的，只要你渴慕。然后在神的爱里面我们可以被医治，然后我们也活在爱里面，我们就爱神爱人，你越爱神，神的爱越临到你身上，然后也彼此相爱，神的祝福就临到你身上。从哪里看到神的爱呢？你说从哪里看到，这个是与神的关系，神的带领。其实每一个真心信耶稣的人都会经历到神的同在，神的声音，不一定是听到一个声音，有意念让我们知道我们有犯罪。你有没有觉得犯罪的时候觉得不舒服，好像不能逃避这个罪疚感的感觉？犯罪的时候，这个是神的爱的表达，神吸引我们去悔改，这个是神对我们说话。然后神会，当我们亲近神也可以经历神的平安啊、轻松啊、喜乐啊，也可以对我们说话。读圣经听到的时候神会对你说话，你会感受到一些意念，神要带领你。一起读好不好？诗篇33:5，遍地满了耶和华的慈爱。我们吃食物的时候有没有想到，这些都是神特别的为我们创造，每一种的水果都有它们不同的味道，都有不同对我们身体的益处，其实都是对身体很好的。这个就是神特别的创造。所以你吃的时候或者是喝水的时候说很舒服，很美味，味道很好。而且神创造
有母爱，母爱真的很强烈，真的是很奇妙。人和动物都有母爱。以赛亚书49:15，妇人厌人忘记他弃奶的婴孩，不怜恤他所生的儿子。一起读的所有经文都是，即或有忘记的母爱，我却不忘记。我想问，这里有多少人是母亲呢？你有没有忘记你的婴孩在某处？没有啊。当你的孩子婴孩病的时候，你虽然你出外面，你会不会忘记他呢？他有病的时候，你都会纪念他，是不是？神也是这样。我跟我的太太的关系非常好，我们都是，因为我要建立一个我的生命，整个生命是在神的手中，我的家庭也是，所以我的手机啊在那里，我的这个钱包啊都有我跟我的太太的照片，就是说我的太太会这样的，睡觉的时候也是说，她会。我闭上眼睛了，然后我张开眼睛，他在看着我，很多时候都是这样，他看着我，然后我说明天早上你要很早起来，快快睡觉了，闭上眼睛，他说让我再看你一眼好不好，再让你我看你一段时间好不好，他就是这样爱我，我也非常的珍惜他，我真的这个是神给我很大的礼物，我是很珍惜我对他很大的爱，我来到这里都与他沟通几次，就是他会这样想念我。我想说，神想念我们每个人，比我们的亲人，比我们的母亲想念我们更多。有些人听到这个好像没有什么感觉。我想说一点，当我们不听话的时候，我们犯罪，神有没有感动我们去悔改啊？有，这个是神想念我们的，我们不听话，神都想念我们。我们听话的时候，听见神，神有没有来到我们心中感动我们呢？有。所以，我们无论听不听话，神都在想念我们，也与我们同在，祝福我们。世界上没有人好像神这样整天想念我们。其实你任何时间，你祷告，哈利路亚，赞美主。你敬拜神，哈利路亚，哈哈，有没有感受喜乐的？你们有没有感受喜乐？我想到耶稣喜乐就来了，我想到耶稣，神的灵就临在。我想说，这个是神想念我，神爱我。所以，因为很多时候人吃东西，没有想到这是神的爱的表达。其实我想你做一样事情。请你闭上眼睛，放松自己，深呼吸两三下，深呼吸，放松自己。好了，请张开眼睛，有没有觉得舒服啊？这是神创造的空隙，和我们的身体都能够对放松有反应。这个是神的爱的表达。当我经历这些所有吃的食物、喝的水，我都会想到这是神的爱的表达，我都会很喜欢神。这个我希望我们培养这种想到神的爱，每一方面都想到神的爱。所有我们看的东西，这些材料，所有的材料都是从神创造的，都是神创造的。我们身上的衣服都是神创造，每一样东西都是从神来，我们的身体这么奇妙都是从神来，都是神的爱的表达。当我看到有人坐在轮椅上的时候，我会觉得很可惜，我有说感谢神我有腿可以走路，我就说感谢神我们有腿可以走路，这是神的爱的表达。我们有眼睛可以看见这么美丽的景色，看到人的表情，这是神的爱，是不是神的爱啊？你要眼睛，我们不是一条蚯蚓，你想不想做蚯蚓啊？在泥土里面
作案了，作案。但我们人有感觉，有看到，有听到。当有一天我们有病不能走路，你就说走路正好。有一天有什么事情发生不能看见，你就说看见正好。有一天你不能闻到味道，然后你就说能够闻到饭的香味，是不是饭很香啊？婴孩的香味是不是很香？就说这些都是神的爱的表达。我希望我们都会想到我们的神真是充满爱的。但很多就是因为但是从知识头脑经历神想到神，没有从生活里面看到神的美善。我希望你开始说感谢神，我有我的身体都是神祝福我，神创造的动物都有爱，是不是？他们都会很小心照顾他们的婴孩，这个是神的恩典。很美丽的景色，神创造的，让我们可以享受。在这些 美丽的花朵，有蝴蝶，蝴蝶我看了就是好像飞的，会飞的花朵，他们会飞，会让我们看到花朵很美丽，是不是？这个都是神创造，我都看到，我都很欣赏。我拍了很多照片，是蝴蝶啊，飞鸟啊，我非常喜欢神创造的万物，都是神的爱的表达。每一个人我们得救都是神用方法，你们得救是不是神用不同的方法吸引你？有一天我们能够去到天堂，是神的恩典。我们一起读啊，《路加福音》19:10。人子来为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。成，你有没有想到神怎样寻找你啊？怎样使用牧师、师母、不同人带领你？这是神用方法。我的信主的过程非常的奇妙，我现在没有时间去分享，但非常的奇妙，神用特别的方法吸引我去认识神的，这个是神的爱的表达，叫我们能够进入永生。然后圣灵不停的感动我们，这个是虽然我们不听话，神还是祝福我们。约翰福音16:8，他既来了，就要赦罪、为义、为审判自己，这个就是讲到圣灵保卫，是就是他来到，他会让你知道什么是罪。我要明白一点，罪很有破坏性。我们从社会看到罪的破坏性，是不是？这个社会为什么这么多问题，这么多离婚啊，这么多人的犯罪啊、犯法啊，就是因为人的罪。但就是普通人，我们为什么觉得有痛苦呢？就是因为有人骂我们、伤害我们，令我们觉得痛苦，这是罪的原因。所以我们知道罪必有破坏性，所以我们来到神面前知道罪必有破坏性，所以我们要离开所有的罪。当我们活在神的爱中，就能够享受神的爱。好了，我们想到这一点啊，这个普通话里面有没有用这个表达的厚面皮，有没有啊？厚面皮，脸皮厚，啊，是的，脸皮厚啊。我们很多次拒绝神，是不是？但神有没有？有人说啊，不想祷告了，啊，没有动力去祷告了，没有动力读圣经了，啊，不太想听到。有些人听到是怎么样呢？哦，听到是好做到了，哦，睡觉了，就是没有动力。没有想到我们所有的朋友没有一个好像神这样对我们好。因为我常常想神的美好，我也经历神的美好，我很喜欢神，我极度的喜欢神。所以我想到我以前也有拒绝神，但神就是很面皮厚的，不停的脸皮厚的，脸皮厚的依然感动我们。很多人就是神感动我们，我们不听神的话，但神没有拒绝我们。我想问你这个问题，如果有一个朋友你说我不要见你了，
上次他找你，我不要见你了，你说几次他还会来吗？不会，不会再来了。我想问你，我们拒绝神多少次？是不是三次啊？五次啊？很多次，但神还是脸皮厚，来到祝福我们。你有没有想到，创造天地的万王之王、万主之主，他为什么要这样谦卑的服侍你？他为什么要这样做？爱，就是因为爱。他需不需要这样做？他想你一个人在天堂可以吗？可以呀、啊，但他就是很怜悯每一个人。你对旁边人说，神很怜悯，很想祝福你啊。你的心有没有些少觉得，有没有些少，我想问你，你的心有没有些少觉得神真好？世界上没有人像神的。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。而且神用心去服侍每个人。诗篇139篇五节，你在我前后环绕我，按手在我身上。你可能说，什么时候神环绕我、啊？我们犯罪，神也感动我们。我们亲近神，神更加亲近我们。是不是神常在我们旁边？你祷告的时候，神有没有说，请你排队？你现在排队号码是1000、10000、10000，会不会这样了？不会，他永远马上就服侍，是不是很美好、啊、这个是奴隶，他们要做什么，主人要做什么，他就做什么。我想问你，神是不是我的奴仆啊？但神服侍你，谦卑的耐心的服侍你。我希望我们想到每一次我们经历神的感动、神的爱、神的喜乐、神的平安。你有没有经历过神的平安喜乐？除掉你的重担，有没有经历过？请你举手。神的帮助你的生活有没有、啊、我希望你们放在记忆里。我每一次神对我的帮助，我都放在记忆里，我都常常分享。我告诉你，我上次差不多要死掉，差不多有交通意外。有一次我在高速公路上走，晚上，当时没有，路上没有雪，没有冰，但突然有一个地方，突然这个地方有冰，我看不到，完全看不到。这个车在路上走，突然就转了一条线，然后去到中间，然后就有一部很大的货车很快的走过，我骑半秒钟马上已经离开世界了。我就说，神啊，我谢谢你。另外一次，我在对面这个是很近的距离，就是十多米的距离，我就以为就马上要撞，但很奇妙，最后的时候这个车会撞开。当时我说神啊，我不知道这么快要见你。我就放在记忆里，所有神在我身上做的我都放在记忆里。我希望我们都是这样，这样的话你就会有这个感恩的心。神啊，我们有的不是必然有的，都是神特别的给我们的。神在我们前后环绕我们。我经历圣灵之后，我随时可以经历神的同在，这个我非常的感恩。这几天我都会帮助你们更多的经历神。我1970年信耶稣，1983年做牧师，我做了牧师15年。有一天在一个聚会，有一个从南美来的布道家，他为聚会很多人祷告，但我看到的时候我出去，他按手在我头上，我马上经历好像电流的能力进我的里面，非常的强烈。同时我经历很大的爱，这个爱非常的奇妙，我马上就哭了很长的时间。我就说，神啊，我从来不知道我可以这样经历你的爱，我的心非常的感动，我哭了很长的时间。我说，神啊，我从来不知道
我可以尽叫尽力，我这个我就说我要保持，我就从那天回家开始，我用很长的时间去爱慕神。然后另外一个意念是什么呢？神的这个步调下能够这样为人祷告经历神的爱，我也想好像他这样。然后几天之后，我的教友请我为他按手祷告，然后他就很感动，有些很感动，有些感触邪灵啊，圣灵改变了，得医治很多很多。我就看到神很想祝福我们的，我的生命就很大的提升。我也训练人怎样经历神的同在，经历神的爱，然后生命很大的改变。我的侍奉从此就不同了，我去到世界不同的国家，训练他们，让他们看到神的爱，让他们看到怎样可以经历神的爱，神的同在，他们就很大的改变。很多牧师都说他们没有想到可以这样与神的关系这么亲密，被神改变。而且我每一次祷告，我想到耶稣，神的喜乐就来，神的爱也来，神的能力也来到我身上。每一次我想到耶稣，非常的甜蜜。有些人想到经历圣灵，可能想到很多很奇怪的经历，有些有的，因为他们有邪灵啊，有些特别的情况，有些很忧伤。但我说，圣经所说的重担得释放安慰，圣灵将神的爱浇灌在我们的心里面，神医好伤心人，安慰一切被爱的人，然后喜乐要代替被爱，都是我现在常常经历的。我常常经历，我每个星期都经历，我去到任何地方都经历。我看到神很真实，我希望你渴慕。你不会说这个我不要听，我希望你说，我想问你，有没有一个朋友好像神这样对你好？有没有一个朋友他会关心你，陪伴你，这样祝福你，有能力祝福你？有没有？这个世界上有没有一个人？这个世界人都是基本上都是自私，当然你的家人会对你更好，但你的家人也会有他们的伤痛，他们以前被人伤痛，现在可能会对你说一些不好的话，令你受伤害。但神里面，你永远不会得到伤害。在神里面，你永远是安慰、医治、释放、提升你的生命。我希望你说，神是最好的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我真的常常这样说，神啊，我的好处不在你以外。我所有，我生命，我66岁，不是要戴什么眼镜，很奇妙，我都没有见过一个人是这样的。有些人40多岁，他看我看这只小子，他说你不用戴眼镜，我说不用啊。这是神的恩典，你爱神，神为爱他人所预备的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过，人心也未曾想过，他为你预备是非常美好。我希望，我想问你，你想不想你的生命是充满喜乐、满足、力量的？你想的话，我想告诉你，钱不是答案，钱不是答案，享受不是答案，人不是答案，哪里是答案啊？唯有神是能够将你的生命提升。你想享受生命，我告诉你，我每天都享受生命。我任何时间想到神，我就享受生命。我跟我周围人都享受生命，我享受我周围每个人，我享受我的太太，我享受我的群体的人，我的同工，我都享受。我享受去不同的地方，虽然去有些地方是困难的，但我也是享受，因为我看到他们生命的改变。我说神啊，我有这个能力去祝福他们，是你的恩典。我求神给我，很多牧师或者是任何人，70岁退休也不是太早了，但70岁离开现在只有4年，80岁我说还是太早，100岁神啊，你给我100岁，我要120岁，我也要，我不知道我可以服侍多少年，
但我真的享受生命，我真的享受服事，我也享受天堂。我很渴慕去天堂了，现在去我也喜欢，但我希望留在世界上更长的时间，让人看到神的美善。我看到神的美善，我希望你们看到，就说神的这么美好，我要回应神啊！你会不会回应神啊？神啊，你这美好，你想到神的每样东西、每样作为，有没有想到不好的？你是不是想到都是美好的？我想到每样东西，我都觉得神非常美好。我们就用时间去思想神怎样服侍我们，真的说，我不配。而且神的爱是充满感情的。西番雅书3:17，一起读啊。他在你中间必因你欢欣喜乐，默然爱你，且因你喜乐而欢呼。很多人对神的印象是怎么样呢？神很庄严，很严厉，很远。这个经文说什么呢？我希望我们对神的看法改变。他因我们欢欣喜乐，很开心的。你对神说：“神啊，我知道我的罪，求你赦免我。”神整个天堂就喜乐，不但是未信耶稣的人。你现在对神说：“我没有爱你，求你赦免我。”神就很喜乐。你真心的说：“神，我知道我的罪。”神很喜乐。然后你说：“神，我爱你，我看重你。现在我知道你这样爱我，我要回应你。”神就很喜乐。我希望这几天你会说：“神啊，我要回应你的爱，我要回应这个这么爱我的神。”我想问你，你周围的人爱你，你有没有回应啊？你的周围的人对你有爱，你会不会说正好有他？会不会这样说？我真的说很好。我告诉你，我跟我的太太关系，我看全世界我去不同的地方，我没有看过一对夫妻好像我跟我的太太这样。有这里有这个很像下去哈利路亚，不好意思啊，不要紧，这个很好，我也希望你们我也很好，非常非常甜蜜。对，是的。我告诉你，我们吃饭的时候是单手吃饭的。什么单手吃饭？什么意思？手牵手，手牵手。那我们队友拉着手吃饭，拉着手吃饭。我们任何时间都尽量做一些令他，我尽量做一些令他开心的事。我不想有一次令他不开心，因为我的对他的伤害是对他最大的伤害，我从来不会。因为为什么呢？我珍惜神给我一切，我的太太是神给我的特别的礼物。其实我们有的周围人我们都珍惜，我们都珍惜神的周围，你就说神就很喜悦，神就很开心。我常常告诉人，不要想着神是没有反应的，因为很多人没有反应的。你说什么好话没有反应啊？有些人说跟她的老公说话好像对墙壁说话，你好吗？你怎么样了？没有反应。但神不是这样，每一次我们说神啊，我感谢你，我爱你，我喜欢你。其实我祷告很多时候会用一些平常人会用的话，对爱人说的话，我说我需要你，我喜欢你，我拉住你，我依靠你，我紧靠你。我希望我们也是这样，神就很喜悦。当神喜悦你，他就会做很奇妙的工作。我分享一些神在我生命做的奇妙工作，真是我没有听过这么奇妙的事情。我十次有人没有见到我，已经在梦中见到我。我去这个地方，他们有人说我在梦中见到你，很奇妙的，就是神的印证，就是说神喜悦我的生命，就会让人听到知道。有一个人很奇妙的，一个人他说什么，这个南非，你在网上找南非，然后叶牧师，树叶的叶，繁体字叶牧师，然后这个人是怎么样呢？他在梦中被人追，他就很怕，很惧怕。
然后他去到一个屋子，看到一个中国的小孩子在里面，这个在南非是很少中国人的，然后他进去看到有一群中国人在祷告，然后看到我，我就说你想我为你祷告吗？他说好啊。我一碰他，在梦中他马上充满爱充满喜乐，然后他就醒过来，醒过来的时候也还是充满爱充满喜乐，然后当天我就去到他的地方。这个很明显是神的印证，我不是说我特别，我说神对我的印证是神的特别的恩典。神拣选我是在我软弱的时候拣选我，不是我的好，是神的美好。但神当我回应神，神就兴起我，神也会兴起你的。你愿意对神说，神我愿意爱你，我愿意服侍你，神就兴起你。结果人就告诉我是我，为什么呢？他说第一，这个样貌是你的样貌；第二，他的经历在梦中跟我为他祷告的时候同时一样，都是充满爱充满喜乐。然后他说我的教导也是这样讲到神的爱神的喜乐，他就很大的改变。另外我就说，曾经有一次我去非洲，我在转飞机的时候，我没有调教我的手机，就以为还有时间，但其实我过了时间，这个飞机走了。我就走过去问他们啊，我要去这个地方，这个飞机怎么样？他已经走了，你要再买你的飞机票。但我去问的时候，他说很负责，你要打电话回香港安排。然后我打电话回香港，他说这个很负责，你尽量去做了。其实整个过程我都说，神啊，在你凡事都能，你必定能够，因为我经历过很多神迹。然后我就走过去，我对他说，请你再打一次电话看看怎么样。这个人就他说没有办法了，飞机已经走了，打电话有什么用？我就说请你打一个电话好不好。他说好了。打电话的时候他就哇很强烈的反应，他说什么？这个飞机回来了。然后我就问飞机上的人为什么回来，他说这个飞机总是飞不起来就回来了。我没有听过这个事情，飞机没有我就飞不起来。我不是说我特别，我是说神特别。你爱神为爱他人所预备是眼睛未曾看见，耳朵未曾听见，人的心也未曾想到。所以我希望你说我们有神真好，你对旁边说我们有神真好。这个世界没有人像神的，没有人像神的，有没有人像神的？如果没有人像神，你会不会紧靠着神呢？你不会顺服神呢？亲近神呢？爱神呢？服侍神呢？我告诉你，你服侍神，神就与你同在，天父和耶稣就与你同在。耶稣就说我就常与你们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，神就必尊重你，神就看重你，神默然爱你，且因你喜乐而欢呼，就很开心。有没有人见到你哇，可能也小孩子见到你的冰淇淋看到冰淇淋啊，小的时候可能会欢呼，但很少人会欢呼。但我们的神，你对他表达你的爱，他会欢呼。神是充满感情。我想说一点，人很多时候缺乏感情，因为从小的时候我们压制我们的感情，所以我们很多人都我们的感情不是很丰富。但神是完全丰富，有一天我们去到天堂，你就会你的感情都回来了，你就能够很喜乐很平安很轻松。但在地上你越亲近神，你就越接近神这个平安喜乐轻松。这个也是我的教导，轻松得胜，得胜可以很轻松，服侍可以很轻松，你就有力量。我们有压力就没有力量。
任何事情都是这样，你想改变你的孩子，你整天说啊你要听话，他就不听话。但你越平安喜乐，他有改变的机会。哈利路亚！希望我们一生人都去保得神的慈爱。诗篇九十篇十四节，求你使我们早早保得你的慈爱，好叫我们一生一世欢呼喜乐。一生一世，你是不是常常欢呼喜乐？很少人是这样，但其实我们可以这样的。我们在香港的群体，我们祷告都有，些人祷告就喜乐，喜乐就来，马上就来到。但随时可以控制，我随时可以充满喜乐，我随时可以控制，真的可以一生一世欢呼喜乐，可比劳苦担重担。我们不需要的。不需要活得辛苦。我想问你，你想活得啊很辛苦很大的重担，还是哇哈哈哈哈哈哈平安喜乐呢？我希望你们渴慕，你渴慕喜乐吗？很多用很多钱去旅行就是要开心，但他们是怎么样啊？这个食物不好啊，啊这个地方不好啊，又下雨啊。有没有听到这些？这旅行的时候，他们都去埋怨了。有。他们用了很多钱，还是不开心。但我们不用钱也可以开心，是不是很好？因为我们的神是喜乐的神，所以我希望，你希望享受生命吗？希望。耶稣说，两种安息，凡劳苦担重的人可以到我这里来，我就使你们得安息。这个就是你有重担，重担来到耶稣这里。第二种，耶稣说，我心里柔和谦卑，你们当负我的轭，学我的样式，这样你们心里就必得享安息。因为我的轭是容易，我的担子是轻省的。这个是讲到，当你负耶稣的轭，就是服侍神。负耶稣的轭，学耶稣的样式，学他的生命。他的生命是怎么样啊？紧靠天父，与天父相连，与神成为一灵。神是耶稣是完全顺服天父在他身上的计划。这样的话，你的轭是容易，你的担子是轻省。我想问你，你的生活有没有担子？但神有奇妙计划，你走在神的路上，你越接近神的心，你越轻松，因为神会担负所有的烦恼。神会成就他的作为，不是你成就，是神成就。你就一生一世轻轻松松，因为耶稣说我的轭是容易的，我的担子是轻省的。而且就我们心里就必得享安息，你的整个生命心灵的深处就享受神的安息。哈利路亚。而且神的爱是不能隔绝的，他永远贴近你，永远贴近你。但很多人就是不看重这个爱，只看重钱啊，只看重人的爱啊。人的爱是好的，但人的爱不如神的爱。现在我们讲到如何经历神的爱了。第一，怎样看到和经历到神的爱？我们读一读这个黄色的字啊。从万物，圣经，耶稣的救赎，亲近神，生活中的帮助，这是从万物你看到神的爱。从圣经你看到很多爱的经文，但很多人读的时候没有觉得这个太远了，它其实就是在这里。你相信，你说神啊，我需要你的爱，我亲近你，你放下重担，你亲近神，你就慢慢可以经历神的爱。这几天我也希望我们能够经历神的爱，神的工作。然后耶稣的救赎，耶稣赦免我们的罪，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。神的儿子，万王之王，居然为我们死在十字架上。然后亲近神，你有没有发觉祷告就平安轻松啊？赞美主就平安轻松。但很多人就说不想做多做，他们觉得是责任，他说我很多工作，还要读圣经，还要祷告，哇，这么多时间。因为他们想到亲近神是一种工作，很多人觉得，哦，信耶稣，
我已经有我的工作，我以前都 不喜欢读书了，现在还要读圣经啊，要我喜欢看电视的，现在要祷告。很多人就觉得去工作，但我告诉你，我想到敬虔神是什么吗？去享受。曾经有人问我，你的享受是什么？你的娱乐是什么？我说去祷告，他说怎么可能是祷告是娱乐？因为神的爱，神的很真实的，你可以一步一步的经历神的同在，神的祝福，你就可以享受生命的，真的，而且生活中的帮助，我真的很多很多很多的经历，我都现在不讲了，要时间的关系。不同的程度进入神的爱，请你读这个黄色的字。知道、相信、坚信、经历、享受、经历。第一是知道神爱你，基督徒都应该知道，但很多就是知道神爱我，就是停在这里。但我们不但是知道，相信真的爱你，神真的爱你，但很多是这样，平常的时候可以相信，但有烦恼就不相信，有困难就不相信。但在任何环境都相信，因为神是最美好。我们虽然是信，他还是可信的，因为他不能背负自己。他应许了，他必定做，他爱我们，必定永远都爱我们，必定永远祝福我们的。所以任何情况，我告诉你，我曾经经历过很多困难的情况，但我说神必定有出路，神必定有出路。神在这个一段时间，我经历圣灵之后，神给我一段时间，让我经历到困难的时候，不是神给我的，因为困难是从世界来的，但神让我在这个困难时候学习到，神带领我怎样处理生命，怎样不被困难影响。任何人对我说负面的话，我可以看着他一边祝福他，他一边对我说不好的话，我一边说不要紧，因为他的话没有权柄，他的话不是从神来，是从人的罪性来。我为什么要被他影响？我要听神的话，不是听人的话。人的负面话对我来说，人不是垃圾，但人的负面话是垃圾。所以他说什么负面话，我告诉你，因为我两次回到香港，现在我住在香港，但我以前因为我第一个太太她已经离世，她不能适应香港，我就回到去外国的地方。我回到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我要重新开始我的侍奉。有人对我说，牧师，如果你不是这样来回香港了，你现在你的教会已经很大了。以前我的第一个地方侍奉的教会很大的教堂，另外一个地方我开始这个工作，然后我就给了另外一个牧师。他说你不是这样来回，你已经现在做了很好了，已经可以买屋子了。但我的心觉得不要紧，他一边说我一边说不要紧，因为我不看重这个。有人问我，你有没有后悔回去香港？我说没有，因为有些人看重就是世界上的事情，但我就说任何环境我都去抓住神。神现在给我比以前更大更大的祝福，我希望你看到你的生命可以停留在你现在的情况，永远都是烦恼啊、不开心啊、重担啊，但你另外一个层次，你能够被神的爱充满，然后你能够祝福人，你看到人改变。啊，这个姐妹在后面，这个姐妹，她是以前有忧郁症，她可以完全被医治，现在是读神学，准备服侍神。我们可以看到人的改变。有一天你服侍神，你去到天堂，有一群人过来对你说，是你帮助我的，我谢谢你让我来到天堂啊，你改变我的生命，让我在天堂也带来很多人呢。我希望你们都有这个心，因为世界都要过去，你世界追求的钱啊，你可以做什么，买东西吃，你有没有需要吃的东西啊，都已经吃饱了，是不是你都吃饱去再去更好的东西，是不是更满足了？不一定，是不是？你有更大的房子、更大的车子，是不是你的生命的目的？是不是就满足了？我告诉你，这些满足
就去站起的。有一天我们要离开世界，这些所有你都要放手。而且有钱有物质有车子，是不是就很开心啊？很开心啊，我有车子了。你第一天有的时候很开心，但你有一段时间你就觉得不是这么特别。我想说，但有神，你说哈利路亚，有神真好。我希望我们，你听到原来在神里面你可以有这么丰富的生命。你不要说啊，我太软弱，不要紧，我们这几天我们三个姐妹会慢慢帮助你，有软弱的帮助你，然后已经愿意服侍的我就会训练，这几天我会训练你怎样去帮助人祝福人。你愿意的话你就能够帮助不同人，你的生命就被提升，不是为了谁的益处，不是为了你的牧师师母，是为了你的益处，你就会被神祝福，你整个生命就被提升，神就会特别的认识你。哈利路亚，你的心渴慕吗？你渴慕现在的事情？我想问你，你以前吃的食物，你住的地方，你坐的车子，你是不是以后就是说我以后有这些我的生命就满足了，是不是就满足啊？我希望你说吃东西有什么特别的，虽然我们需要吃，但吃了明天还要再吃，其实这个不能满足我们的心灵的空虚，但唯有神叫你里面完全的满足，完全的轻松喜乐，是不是这个更美好啊？是，我希望你渴慕在神里面真的可以有的，一步一步进入，你就对神说，神啊我需要你，你真心的对神说，神啊我需要你，请你站起来，你举起你的手，神啊我需要你更新我的生命，我需要你改变我的生命，神啊我太软弱了，我太软弱了，我没有跟从你，没有爱你，没有服侍你，求你赦免我的罪，我就去耽顾自己的事，求你赦免我，求你赦免我，主啊我愿意跟从你，不去耽去现在，是每一天我愿意跟从你，我愿意被你使用，被你祝福，让我的生命被提升，让我的生命被提升，主啊我想去到更高的层次，主啊我想哈利路亚，我想进到你的更与你更亲密的关系，我想进到你的里面，我需要你，我需要神，我需要神，神是最美善，神是最美善。哦，哈利路亚，哈利路亚，赞美耶稣，我很爱你，耶稣啊，你真好。哦、oh, ，耶稣，哈利路亚，耶稣，我深爱你，耶稣，主耶稣爱我，主耶稣爱我，主。
需要你改变我，不再是自私的，不再去追求世界上的事情。我们越追求，还能少去碰钉很多困难。但如果神祝福你，有很多做生意的人，他们跟从神，神就祝福他们的生意，他们就被提升到更高的层次，他们的工作也被提升到最高的层次。我希望我们看到谁能够帮助我们的生意，我们的工作，我们的家庭是神，唯有神，唯有耶稣，唯有耶稣，唯有耶稣能祝福我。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，赞美耶稣。耶稣，我们需要你，我们需要你。你从心灵渴慕神，你说耶稣，从心灵呼叫耶稣，从心灵呼叫出来。耶稣，阿爸父，阿爸父。耶稣，我需要你。耶稣，我需要你。